大家好，这几天雨水多，体内多湿气，咳嗽。今天做一个祛湿的汤水。首先将排骨放在冷水里泡半个小时，将它搅拌一下，泡在水里。薏米祛湿舒筋，芡实祛湿补气。茯苓祛湿利尿，赤小豆祛湿利尿，五指毛桃补气祛湿，疏根活络。将所有的材料清洗2遍，清洗后将它放入锅里，将中和和去腥的作用。无花果清热解毒，切开2边也放入锅里。半小时后将排骨捞起，放入盆里清洗。冲洗干净后放入盆里，再用热水泡1分钟，也可以放在锅里煮开，泡好后再放入盆里，用清水再洗1遍，这样的排骨就很干净了。将洗干净的排骨放入锅里，将排骨铺平，倒入冷水，再搅拌一下。因为肉也很容易颠窝。红萝卜削皮后切成块，将切好的红萝卜放入锅里，再放入海带丝，盖上盖子就可以开炉啦。水开后用小火煮2个小时。时间到啦，放入盐调味，也可以不用放盐。五指毛桃、赤小豆、茯苓排骨汤做好啦，酱油撇去，这样汤水更健康。这样的汤水你喜欢吗？如果喜欢，请帮忙点个赞，评论一下。记得订阅我哦，明天我们就可以再见面啦。这样的汤太香了，五指毛桃，它有一种野来的香味，整个屋都闻到它那个味道，喝起来又香又甜，特别是雨水天，一定要煮这个汤。一家大小都适合喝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我们明天再见，谢谢你的观看。